之前的作品当中都是嘻嘻哈哈乐天派的那种女生，在这个剧完全就改风格了。其实我觉得要特别的感谢这部电视剧，跟每个人都有很多的突破。对，其实我觉得这个戏挺好看的，因为它不只是一个青春戏，它还很感人。嗯，而且包括二姐，包括雷克生老师都演得特别特别的好。嗯，然后每次跟他们拍戏，我都觉得特别的感动，自己都觉得感动得不得了。嗯嗯，好，问这么多，再来看一下我们的记者朋友有什么样的问题来问两位嘉宾。嗯，小明、贾妮你好，应该说我是青岛人，老小。很高兴哈，跟你家隔儿挺近的。那应该说我现在问一个问题，就是我代表那个王大的橙色杂志。应该说这次你投资啊，大家都是山东人都挺在意你这个播出之后的回收情况。因为你刚才已经交代过哈，说是富一代，你将来这个回收情况我们是很关心的。那么从你现在这个预期想，这个回收能不能收回来，以及跟这个团队的合作之后，你给团队里的一些依靠了，或是如何？另外想那个贾妮姐哈，就是因为大家都知道你是不争的那个不争的这个实力派哈。那么这次的合作跟小明在一起合作，以及整个咱们这个团队里的高手过招之后的一些感想，这个两个问题可以一先一后的回答，谢谢。好，小明先来。钱已经收回来了。再次恭喜恭喜！这个你这个戏拍的这么好，再收不回来，那也太给我们了。你高强你高兴。然后，当然我肯定会奖励我的团队。我对我的团队的好，应该是大家都知道的。嗯，我的外国老师说我是the best boss in the world， 就是最好的老板。对对对对，在这个世界上最好的老板。嗯，因为我脾气性格比较好。对，然后。可是我对大家还是要求比较严格的，因为我希望我的团队也是最好的。嗯嗯，哎，听说小明一直在非常努力的去学英文，而且在这部剧当中，因为是演了一个在国外长大的孩子，要经常的讲英文。学英文对你来讲是不是有一种就是感觉是打开另外一个扇窗，通向一个比方国际舞台的这样一个契机、一个机会、一个手段？一开始是这么想，什么报纸志愿去好莱坞拿拿最佳男演员，后来觉得这个对奥斯卡最佳男演员，但后来觉得这个志愿，这距离现实有点遥远，所以就现在已经很现实了，就是现在有很多好莱坞的大片会到中国来挑男演员，嗯，那我们本身会英语就是应该是一个常识性的东西，所以我觉得。我们每一个人年轻人现在都应该把英文学得很好、嗯、啊，如果有可能的话当然最好再多学一门第三国语言、嗯、那你是一个很好的学生吗？对，但是他们不敢朝我发脾气，因为是他们的老板。不好意思发脾气。好的，贾妮姐来回答一下刚刚我们记者的问题。问什么来？就是合作在这个团队合作的心得、啊、非常开心。因为我在这个戏中呢，其实主要是跟两个演员戏最多，一个就是我的弟弟小明程远，一个就是雷老师，因为我要跟他斗。那么弟弟呢这边是全力扶持，我希望他能够成为我们这个家族的老板，希望他能够出来一统天下。可是我这个弟弟呢，他没出息，他老不想出来，他要过他自己的生活，所以呢其实他还是很有心计，他有长久的打算的这样一个。所以呢我就基本上是跟他们两个人的戏比较多，你像王珞丹了，那戏不是很多，就那么两三场戏。那么我觉得对别的演员我可能没有太多的发表的这个权利吧。那么雷老师就不说了，他是我们的老师了，前辈，戏非常棒，那么我要向他学习，也学了很多东西。那小明呢，我真的觉得是我合作的这么多的年轻的男演员里头最最上进的一个演员。嗯，他非常非常认真，非常非常的刻苦，而且呢他除了拍戏
他还有很多其他的工作要做。那么他有一次去外地去做宣传剧，基本上有两天没怎么睡觉，赶回剧组接着干。我说哎呀，我不要是我就倒下了，可是没有办法，这边所有的人都在等着他，他必须回到三亚以后第一时间就要进现场，就要拍戏，还有那么多的台词要去说。我问他你什么时候背的，他只有在路上所以他没有休息时间。所以我觉得我们在一起合作真的是很开心，而且他在给你演对手。现在很多年轻演员，我这人很直言不讳的演对手戏的时候，我这边拍着戏，可能对方没有他的时候，完了呢他会躲开一边去了，他不会给你搭戏的。小明很累了，到了晚上我们俩的戏，他这边拍完了拍我，他一样站在那儿认认真真的再演一遍。我说你可以不用演了，我说你去我自己来，不，我要站这儿。很敬业，很敬业。我就当时就说，我说小明，你的未来不得了，真的不得了，这是做演员最基本的。所以呢，我觉得我们这个团队真的非常非常的合作，演员也是非常非常敬业，那么才能有这样好的一部作品。因为真的，我从头到尾，我们这个戏一边拍戏一边在编，我都不知道前面和后面最后是怎么回事。我到现在我也没有完整的看一遍，但是中间一段我都看了，有我的戏的我全都知道了。那么我没有想到他最后全部接出来这么好看，好多好多人在跟我讲说暗香真的特别好看，对，我们不停的在哭啊，哭了好几天呢。我天哪，我说真的吗？我说说实话，我拍的时候我们演的时候也是不停的在哭，就刚才看片段的时候也是我坐在这里我很感动，我心里一直在这样，我的鼻子一直在酸，我就在想到当时的情景想到这个人物，所以应该说是非常感人的一部戏。好，咱姐刚说的说很多人看这剧在哭，小明也哭了。小明不是在大家面前哭的，是在剧中哭的。我们看一个片子。看这段我们在该问什么了？你自己说吧，我不问你了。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你看这段心情是怎么样的？其实我没有看过，我也是第一次看。啊，这段你第一次看？我很少看自己演的戏，我没有不好意思看。那分身你看了吗？我只看过片段，没有看过。我在电影院里面偷偷的在悄悄的看。不是，你是一到自己就舞起眼来吧？就是有点不太好，我会脸红的看自己的东西。你两整的个人的作品没有看过？反正我总而言之，我总是就不好意思看自己的东西。那你究竟要等到什么时候你才好意思看呢？得了奥斯卡影帝之后。我也不知道。那我们都替你看了。好了，所以我们肯定不止一遍的看，对不对？好，来，我们接着朋友提问。
哎，小东你好，刚才你跟说到玩偶当的时候，你说一个女孩子外表不是很重要，重要的是在心里。那么我就想问一下，在你心目中，你心目中的你的另一半的样子会是什么样子呢？那么这个问题呢，我也想问。这个问题呢，我也想问一下，就是姚老师，就是说是您跟就是小明也很熟了，您认为，但是他回答完了之后，您认为他说的对吗？您认为他会选择什么样的女孩子？各位在场的女生听好了，我们时代周刊什么时候有这么八卦了？时代影视，时代影视，对，时代影视。从小看到大的杂志，这个问题，那当然，如果是我们山东老乡是最好了，靠得近嘛，过年回家比较方便嘛，对对，一般飞机一个动车就回去了，其实我一直在说，我说我以前想的当然是想要，每个人都说希望有个漂亮的，有希望当对方另外不是另一半长得比较漂亮，可是我觉得现在就是我倒不是很奢望她一定很漂亮，但是我希望她一定要有对性格，一定要孝顺，一定要善良。是的，我们山东人就是这个样子的，是吗？所以很难选，对吧？对，像二姐这样孝顺善良又有个性。哎，二姐，你觉得这样的人适合他，对不对？我觉得小明应该找一个爱他的人。都爱他，都爱他，这个都爱。是啊，大家都爱，我们都爱，但是呢，那个爱和这个爱是不一样的。首先。知道爱他的爸爸妈妈，爱自己的父母，只要你爱你的父母，你才会爱对方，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其实像我们都是，我是过来人了啊，小明还没有。所以我说我觉得他是，其实他还是蛮单纯的一个人，不要被别人骗了，所以希望他能够找一个很单纯的女孩子，就即使他不是黄晓明也爱他。对，不要就是每天咱们那个别人不知道黄晓明是演员啊，不知道他是谁，哎，看到这个人在一起相处，哎，感觉很好，真的爱他，我觉得是爱的是这一面，而不是爱的他另外的光环的那一面。我觉得这个是很重要的。好，大家都